知名爆料博主张小涵一直都是热议的话题，在网上打着所谓大瓜的旗号吸引关注，还言辞凿凿预告有一位3000万粉丝的明星大瓜。此言一出，迅速走红。特别是张小涵还给出了10位候选明星名单，包括肖战、王一博、迪丽热巴、赵丽颖、杨颖、蔡徐坤、杨洋、王俊凯、杨紫和杨幂，都是娱乐圈里响当当的明星。据悉， 张小涵在网上公布了一份候选明星大瓜名单，包括肖战、王一博、迪丽热巴、蔡徐坤等在内，众多当红明星上榜，一时间在网上引发热议。字面意思来看，肖战自然应该率先排除。肖战是什么样的演员，又是什么样的艺人，大家都非常清楚。何谈大瓜，简直就是一派胡言。对于肖战来说，无辜牵连也频频发生。 别的不说，很多新剧都会打着男主是肖战的旗号大肆宣传，当然这可能并不是剧组本意，奈何还是会被众多博主拿出来当成热议话题。至于网上所谓的大瓜，个人并不相信，毕竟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哗众取宠，吸引眼球罢了。总之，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别拿肖战开玩笑。什么角度来分析，肖战都不可能有什么惊天猛料，强行安排的话， 那就是玉骨遥定当开播。肖战是优秀的青年演员，也是得到公认的正能量偶像，在肖战最艰难的时候都没有被打倒，又何惧之有？内心坦荡的肖战无所畏惧，支持肖战，相信肖战，清者自清，肖战问心无愧。